那天造的四个受精蛋，剩下一个，这一个的好像没那比较弱一点，出还是会出啊。第一批很多这种死胎的，那天孵了四个蛋，明天就要出了，看一下有没有着壳，只剩下一个哦。4个蛋剩下一个，看一下，好像着壳了哦。着壳了，我还听到叫声了，听到叫声了，明天会出，因为月底没有30嘛，就要到初5才出。这几个蛋就是，要隔8、9天才能出的，现在生的很少啊。一天才生几个，怎么生的好慢？还说快，其实很慢啊。今年不增加的，每天就是生6、7个，是用这个出苗机来孵化的，可能效果比较差一点，太少了，开大机器不划算。大机器一天30几度电啊。这个一天才6度电，生的少就搞这个小机器来孵化。还活着，你看会动啊？看见没有？会动，破了壳还会叫啊！这就是精苗啊！听一下。会出，看一下能不能出一只精苗出来。我拨一下这个口子。会出血，不能剥开哦。明天可能会出。要。我们鹅厂发生了大灾难啊，真的是大祸临头。
鹅得了禽流感，伤亡惨重。这次华姐真的要撑不下去了，整个人都崩溃了，可能要破产哦，损失了很多钱。因为这个鹅现在在产蛋期，发生这种病损失太大。这个病来了，连蛋也没有了，还整天给它吃药打针，弄得人累心累，我们夫妻俩累得半死。怪不得很多人说家财万贯带毛不算，真的是这样的。这些全都是去年养的鹅，有700-800只，你们看剩下没多少了，养殖风险太大了。这些死掉的，还有那些半死不活的，全都是埋掉，一个坑就埋几十只啊！挖了好多个坑，全部要深埋消毒。这个是算不到的，祸从天降啊！祸一来，躲都躲不掉。养鹅最怕禽流感。这里还养了一些40多天的小鹅，最怕传染给这些小鹅。如果小鹅被感染，更加损失惨重，没办法，躲都躲不掉啊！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现在出了100多只小鹅，有花色的，好可爱呀！等一下一个帅哥来买走，他是附近村庄的，他自己来拉我，他开车自己来拉的。这个是最后出的，这些先出的就会吃了，这些先出的就很会吃。往上来拿，太漂亮了。机器里面还有一点是刚出的。这个帅哥亲自来抓苗，晚上来抓。这个筐里面的你就搞个筐拿出，拿出来使。拿出来使。那这些就是那里，这那里找多久，就是过去就可以了。那只花色在那个筐里面。这位帅哥是附近村庄的，他自己来抓，也是第一次养这么多，希望他养得好好的。现在他再量一下数量，看一下够不够。这只花色的漂亮。可以的。哇，这只还跑到哪里去啊？好啊，白花，白花它长大也漂亮啊，跟那个甲一样，光光的啊。是这个漂亮，这个漂亮，白花。是。你不是喜欢花色的？是，我很喜欢花色。那开慢点啊！好。这位帅哥晚上亲自来抓苗，他抓去自己养。现在抓走了